一颈部放松。动作一，偏头拉伸，单手抱头，指尖贴耳，肩膀下沉，头部向旁拉伸，用耳朵去找肩膀，感受颈部侧方肌肉的酸胀感。这个动作多练可以消除斜方肌，每边做20次。动作二，头部左右转动，肩膀下沉，把头偏向一边，再转向另一边，注意肩膀不要跟着一起转动，感受颈部和下颌线的拉伸，每边做20次。二美背训练。动作一，靠墙开背，双手交叉抱头，腰背挺直，身体贴墙，双臂向前夹耳，用肩胛骨的力量带动肘关节张开双臂，直到手掌完全贴住墙体，感受背部肌肉酸痛就做对了，一组做20次。动作二，小飞机背肌，身体趴于地面，双臂伸直向旁打开，大拇指朝上，肩胛骨的力量带动起身，找到背部肌肉的挤压感，一组做30次，最后耗时30秒。动作三， W 式伸展，双脚与肩同宽，屈膝，上身向下倾斜到90度，双臂弯曲，大拇指朝两侧准备，拇指带动手臂向两旁打开，用力挤压背部肌肉，形成 W 式状态，注意手臂向上时头部可以抬起，一组做20次。动作四，靠墙双臂训练，臀、腰、背、肩、头紧贴墙体，双臂弯曲，准备，背部发力向旁打开，直到手臂和肩膀完全触碰墙体后，再向上伸直手臂夹住耳朵，在原路返回，注意做连贯动作时腰部不能离开墙体，一组做20次。动作五，猫式背部拉伸，双膝跪立，低头，双臂向前拉伸，使胸口和肩膀完全贴合地面，感受肩和背的拉伸感，这个动作可改善圆肩驼背的问题，一组耗时30秒。三肩部训练。动作一，双臂交叉肩部拉伸，双臂交叉趴于地面，感受肩部和手臂的酸痛感，耗时30秒。动作二，单臂肌肉拉伸，面对墙，一只手臂贴于墙面90度，身体转向前方，肩膀下压，上身始终保持直立，拉伸时感受手臂内侧肌肉的酸痛和背部肌肉的挤压感，长期练习这个动作可以改善手臂粗壮的问题，每边耗时30秒。动作三，推墙压肩，双脚打开与肩同宽，双手扶墙向上走一个手掌的高度，折胯下压肩膀，头自然下垂，找到肩膀拉伸的酸胀感，再逐渐用头触碰墙体，注意腿不能移动，双臂不可弯曲，遇到手肘伸不直的情况，可以找个带子套住手肘继续压，耗时30秒。第二个动作，在上一个动作基础上，双手扶墙向上延伸，伸直抬头，用胸口去找墙面，注意调整呼吸，不要憋气，耗时30秒。动作四，压反肩，屈膝坐于地面，手臂与肩同宽，放于身体后方，指尖朝后，上身逐渐下压，感受肩膀前侧肌肉的拉伸和背部的挤压感，耗时30秒。动作五，背手式肩颈拉伸，双手向后交叉，抬头挺胸，伸直手臂上下挥动，找到胸口上挑，肩背肌肉的紧缩感，一组做20个。动作六，颤肩，双手交叉，手心朝上，目视下方，双臂向后进行颤肩，注意力点保持在肩部，腰部直立，不可塌腰，一组做20次。动作七，甩单肩，左右臂伸直，上下交替甩肩，注意不可塌腰，不能弯手臂，一组做30次。动作八，
转肩，找一根飘带或围巾等物品，双手握住物品，可根据自身情况调节训练的远近程度。基础较弱的同学可以先从远距离开始，举起双臂，经过一个耸肩和转肩的过程，手臂外翻到后方。回肩则是经过手臂向上延伸，转肩、耸肩回到原位，一组做20次。错误动作一：手臂弯曲。错误动作二：双肩分家，一个肩一个肩过。我们正面看一下，一个肩一个肩过，这是错误的，也很容易受伤。错误动作三：塌腰，体态不正。长期重复错误的动作，既不好看又不科学，同学们一定不要这么做。四气质训练：肩部和胸腰打开之后，手臂朝斜下45度打开，挺胸抬头，肩胛骨下沉，由手掌带动指尖向后方延伸，一组做20次。多练这个动作，会使我们的手臂更加柔美修长。同学们，本期教学内容涵盖的知识点较多，我们来总结一下。因为长时间养成的不良体态会给我们的身体带来一种非常不自信的身体表象，想要提升气质、瘦背美体、改善含胸驼背，必须要先解决肩背和胸腰的软开和肌肉力量的问题，先从颈部拉伸开始，放松颈部肌肉，改善斜方肌线条，使颈部看上去更加修长纤细，再到背部、肩部的软开素质训练，综合改善背部肌肉线条和抠肩、驼背等体态，最后是运用方法，将上述训练内容综合为一个组合进行多次练习，使以上的单一动作呢得到有效的运用。练完后如果不运用呢，相当于白练。